大家好，我是皇帝新肥，今天是我们月狼的复刻哦。那有地狱级跟梦魇级，那地狱级大家来说都是非常非常简单的，所以我们来打梦魇级。梦魇级有什么队呢？我告诉大家，我们要用一对好朋友的队伍。我们的好朋友是谁呢？慕容史吴倩倩哦。所以用慕容史的龙队来打这个关卡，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简单轻松哦。为什么？因为慕容史是神卡。怎样的神卡呢？很多人会说水龙史也主动技有一样的效果啊，为什么不用水龙史呢？告诉大家为什么哈、哦。哎呀，这只没有升华，林老师开后了，我们要选一只升华后的，满升华的慕容史才有这么 OP 的效果。结果什么？居然没有人有升华满？哎，你们这些人真是不够意思。没关系，我自己有，我们自己有慕容史升华满，那我们就配暗一界哈，没关系，不要害怕。好了，一样来打月狼地狱级。好，不，梦魇级哈，那我们选择配暗翼戒，选择 Omax 的刚刚好。很多人说为什么不选择用水龙石当头啊？一样可以吸血啊。我告诉你为什么，因为慕容石可以减伤，减伤非常非常的好用，绝对比水龙石那什么两回合爆发来的好用的多哈。然后我们只有暗龙石没有 Omax 哦，差 CD 一。来，我们就进关卡了啊。这队为什么说 OP 呢 ？OP 的点在于，我把声音调大一点。好的，这个点 OP 的点在于，我可以一边攻击一边吸血，当遇到我挡不下的攻击的时候呢，我还可以用减伤的方式来代替，一个版面基本6就好，不要转太多。第一回合再看一下攻击力，没有很高，但是为什么说它 OP 呢？你看哦，哇，有骷髅头对不对？但是这回合只要稍微回个血，一个版面基本6就好了，不用太高的 combo 数。哎呀，天降太给力，你看到我血量再次回满，回满是个什么概念？就是你这辈子血量都用不完。一个版面超级八 combo， 一个不小心转太多康了哈。就跟大家讲哦，千万不要去专注在转猪转高康的地方，你前面需要洗技能。那这一回合呢，记得只要转五颗，转五颗。转五颗哈，通通转五颗啊！你不要害怕，它有骷髅头啊。待会跟你讲什么，为什么叫做神卡的原因在这个地方哈。我们要洗技能，不好意思啊，因为整晚没有睡觉，现在喉咙是完全处于一个脱力的状况哈。好，这个小蝶珠版面基本6康，千万不要转太高康哦。你要洗技能，记得一定要洗技能。然后这地方呢有骷髅头，对不对？告诉你，这时候慕容石就很好用了，减伤开下去完全不用怕死啊，对不对？简单轻松，轻轻松松 ，easy。为什么说慕容石是神卡呢？因为当水龙石要满技的时候，一定要吃鸡鸡，也就是所谓的人面鸟。不吃鸡鸡没办法满技，手动到技15，你会练到天荒地老。但是慕容石不用吃鸡鸡就可以满技，你只要有慕容牙旗，再配上一定数量的木蜥蜴，把进化喂下去就满技了。升华这种东西灵魂轻松啊，对不对？好了，这时候就把我们的火翼戒打开哦，哇，新珠超级多，不要害怕，它转下去就对了。好，稍微做一点点的攻击，不要太多。记得新珠或暗珠一定要转成五颗，一定要转成五颗。好，这个队伍呢相对比较慢一点，但是它非常非常的稳哦，绝对不会有任何死亡的危险，绝对不会有任何死亡的危险。那你如果不小心死掉的话，绝对不是老师我的错，绝对是你一个不小心啊，跟我一定没有关系。来，大家看哦，完全不需要转高 combo 哈、哦。来，你看是不是很轻松、很简单呢？没有错，就是这么轻松、这么简单哈、哦。那基本上呢，现在场面上没有新珠，但我待会会把我们的暗龙石给打开，所以这回合呢，稍微的把版面珠滤干净一点哈、哦。新珠留下来哦，新珠非常的多，对不对？这时候你只需要把你的暗龙石打开，然后水龙石也打开，然后就开开心心的给它夯下去，然后就这样做个漂亮的小蝶珠，版面基本6就好哈，不用太高康，哎呀，天降太给力也不是办法哈，你们看呢，直接带走没有问题啊，不要害怕哈。好啦，这里会遇到的是什么呢？把你 CD， 把你的血量变成1哦，变成1，但是有3回合让你转。这地方再把你的火翼戒打开啊，先回血。啊，就这样，不要高康，千万不要转高康哦，因为这里转高康一点屁用都没有哈。哎呀，拢死哦。好，
好，没关系，继续洗技能，继续洗技能。哇，他打人好痛啊！但是我们打人也是不遑多让的啦。好，千万不要转高康哈，我们要再把水溶洗洗出来一次哈，水溶洗不是水溶洗哈。那一个版面基本的五个好啊，就这样打掉他蛮多的血量哦。这队攻击力 OP， 回复力更 OP， 回血回的跟什么一样哦。这队完全没有任何危险哦，完全就是无脑转租哦。怎样的无脑法？基本上你不知道一加一等于多少，一样可以临时通关啊。你真、就是哎呀，一样没可一样的，一样可以就是轻松临时通关哈。好，来就这样子哈、哦。刚不要再做水柱叠珠，水柱留下来，下一关要用哈、哦。为什么下一关要用呢？因为呢。好像用不到哈，好了，我们继续转哈，这地方只要转到七康博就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了哈。二三四五六啊，那刚好新珠下来是七哈，刚做个漂亮的小叠珠七康，我们看到打掉他一半的血，爽爽的。这地方考验的是大家稳定转珠的实力啊，你如果觉得你转珠实力没有这么的稳定的话，没有关系，有时候天降这种东西可遇虽然不可求，但是呢，你看整个六康天降还是有七，是不是？你看。有平常有在求神拜佛，有扶老太太过马路，绝对是有差，绝对是有差，老实跟你说，绝对有差。又是一个版面基本，哎呀，我刚火珠没有转到，不然就是个七康丁老师开。好，来我们继续哈，这地方觉得火血量有点低，我们就稍微可以开一下，什么都可以开，不要浪费哈。非洲很多小朋友想要开技能，没得开技能的哈。来，又是个版面基本七康哈。哎呀，他就这样死掉了，真是不好意思。我火一剑没有洗出来，但是没有关系。为什么在华氏闻到一股焦臭味？难道是有人在这边放烟火吗？哎呦，里面有人唱歌了耶。好了，不要转太多康哦，五康就好。哎呀，可能会死哦，可能会死哦。哎呦，差一点点。好，来瞄右边哈，瞄右边哈。你可以选择一次带走啦哈。啊，你如果不想一次带走，就跟我一样，慢慢的给他这样打下去就对了，轻松啊。哎呦，天降太给力！所谓高手的天降都是必然的，高手的天降都是必然。来这里哈，这里就是稍微的切一下，切一下，再切一下，再切一下哈。好，就这样就好，不要转太高康哈。我们稍微洗个技能哈，打你不会死呢，就烤死他就好了，对不对？所谓都是妈妈生，相煎何太急？好像不是这样讲。好像是本是同一根，哎，不是本是同根生，不是本是同一根，不好意思，老师中文造诣不太好。这地方呢，右边 CD 一，左边 CD 比较高，我们就敲下去啦。好，又是个版面超级七杠波。啊，两边都快死了，这时候把水一界打开，然后呢转五颗做集体攻击。好，就这样就好，不要太多哈、哦，把一些吸珠留下来，待会要用。啊靠，要天降全部消光光，我塞丁老师看呵，哎呀，一次两次都带走啦，好了，也是算是加速了哈。好，我们遇到这一关，这一关怎么办？看起来很难打，不要害怕，右边给他点下去。你如果是暗影阶配慕容石，就点左边；如果是慕容石配暗影阶，就点右边。这个、左右拿，知道左边是哪一边吗？就是你拿汤匙的那一边哦，筷子是右手哈，筷子是右手。这一关他打你不会死啊，你打他也是不会死，呵呵。而且是个版面基本七康，右边的光珠跟下面的光珠一起做叠珠哦。来，我们打掉一点点的血。所以正所谓没有所谓的卡片是不好用的、哦，所有卡片都是神卡，都是神卡。那为什么前阵子大家就是都不练慕容石、欸？这个因为可能本身龙队攻击太够了，不常遇到会把你瞬秒的怪哦。但是当你遇到瞬秒的怪的时候，慕容石可以说是非常非常好用的一张卡哦。那基本上呢，慕容石找到满等满技满升华的好友是非常非常简单的、哦，而且成本也不高，只需要去打去抽个牙旗出来啊、哦，友情抽就抽到慕容牙旗哦，牙旗。抽到后就拿那个木蜥蜴喂下去，他就不知不觉就记满了，轻松简单的一件事情，不练吗？不练浪费哦。啊，地方觉得打得有点慢，我们把火一戒打开哈，然后这边往下转，啊，这边往上啊，这边就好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就这样来一个板面基本六康哈，来一边打一边回血，可以说是相当神速的一个队伍了。
可以说是魔队里面非常非常快速的一个队伍哦。那基本上这队非常非常的稳健哦，就是基本上回血不是问题，你再有攻击就有回血，那也可以一边攻击一边回血，新珠又等于攻击珠，完全就是一举数得哈、哦。一边讲话一边转珠有点困难，但是没有关系，这地方我们快要过了。好了，我们就这样让它过去吧。完全不需要转高康哦，这边完全是示范，就是你用磨的一样可以磨过去啊。我们直接把它干掉了啊。反面基本七哦，新出下来刚好是叠珠的部分哈。爆掉血变一滴，好像很可怕，但是我告诉你，千万不要害怕，千万不要害怕。为什么说不要害怕呢？因为你只要把你的木叶界打开，这边甚至连木叶界都还不用开，我想先开。然后这地方你只需要做新珠过来，啊，过去，啊，一个漂亮的版面基本八康，七康，对不起，天降到了八康，哇，血量回满，还打掉他很多的血哦，可以稍微加一点速度哦，不要拖太久，怕大家会睡着哦。来，这里就是一样继续打，开心的打。好，然后觉得血量有点危险的时候就可以回血，完全就是一对攻守兼备哦，攻守兼备。什么叫攻守兼备？回家问妈妈老师，我中文不好。血量回满啊，开心。好啦，稍微加快一点速度哦，不然怕真的大家到时候真的看到睡着就不太好了哈、哦。好，一个版面基本七康，天降到了九康，哇，他快死了啊、哦！果然说加速就加速，有干有差，有干有差哈、哦。果然是害怕大家睡着哈、哦。来一个版面基本六康就好了，他快死了，就不要想那么多了哦。那下一关你会遇到整个关卡里面比较重点的一个关卡，是越战越强，越战越强，越战越强这个关卡呢 ，CD 二算是不错了 ，CD 二算是不错了哈。做一个版面基本的七康新出下来哈。哦啊，刚好一个天降到九康，打掉他这蛮多的血哦。CD 一的时候稍微做一点点的攻击就好，一点点，千万不要太多哈。反面基本七哈，天降到了八，好，这时候出现骷髅头，但是还不到我们血量残血的部分，所以不需要害怕他哈。哎呀，刚刚一个血短失败又失败哈，这是常常有的事啊。这时候 CD 就不做攻击了哈。哦，打你开始变多咯，开始变痛咯，哦，那就是要稍微小心一点，然后跟妈妈要发飙是差不多一样的意思，然后来做一个版面基本的西康，光珠下来刚好可以做叠珠哦，啊，这地方打你又不会死的话，就做一个小小的消珠啊，打你变残血了哈、哦，然后这个地方呢就是爽爽的给它转下去就对啦、啊，然后做个小叠珠，火珠下来基本六，天降没有，但没有关系。血量回满还是不会死，哇，超级残血！我看到，好，就这样就好哈，千万不要消太多哈。大家会看到骷髅头哈，会看到骷髅头，就把木龙子开起来就没有骷髅头了。我看到很爽，对不对？然后再做一个消珠，看他打多少，打这样，哎呀 ，CD 二，怕屁呀、啊！就把你的水龙石开下去啦，水龙石开下去后就是考验大家转珠的时候啦。好了，就这样就好哦，不要多，五康六康都可以啊，天降很给力啊，就算这边没有天降也是一波带走不在话下啊。然后进入了下一关，下一关要干嘛呢？下一关进入王关了，第一阶段呢，洗技能，洗技能，记得一定要洗技能。还出现很多很多问号珠啊，两颗，两颗问号珠没有什么好怕的哦，以问号珠为做起手，一边攻击一边回血哈、哦，各种轻松转，啊，一个不小心把问号珠给消掉了，太神了，洗不了技能，他快死了，血特，他真的快要死了，他就这样死掉了，有没有搞错啊？啊，画面整个变这样哈，有骷髅头哈，这时候不要怕，木龙死就是这时候用的哈，骷髅头也不算什么了哈。但是地方教大家一个诀窍，就认符石就好了嘛。认符石这种东西其实也没有很困难，你看是不是一样轻松？是不是一样轻松？
来一个三康四康都可以啊，对，一边攻击一边回血，洗到你的技能跳就过啦。哎，有两回合的时间，不要浪费，加减用一用。这时候不要跟我说什么这有叠珠哦什么之类的哦，这东西骗笑的哦。基本上大家在这边转珠就是小心翼翼的，就把符石你认得的符石全部转在一起，因为你太大困难了。水龙石跳了就把火水啊统统开哦，不要浪费哦，有得转就转，然后不要浪费哦。哦，就六康而已，没有很多了哦。你看已经打掉啊，可是他不晓得多少血了。那这地方稍微就是转珠的部分呢，没有什么太大的苛求哈，一个斜转，那个版面基本六，啊，基本六康，啊，他没有死，那没有关系啊，完全不造成我们任何影响啊，再洗八回合就好了嘛，对。哦，这是一个神天将，他快要死啦，还有几回合？还有五回合，再洗一下啊。哎，我在转什么？哎呀，随便啦，就这样绕过去啊！啊，天降很给力，而补了一组新珠，开心了嘛。然后这里呢，就这边火珠好多啊，暗珠也有啊。记得月亮就是暗珠哦。一个版面基本六，哎五啊，对不起，看错了。天降到了七，啊，技能都跳啊，开下去啊。觉得他打你很烦，就防就防线啊，对不对？没什么好怕的啦啊。然后他好像会死掉，哎呀，他没有死，没有关系，再一回他就要死，然后把一个月亮的符石转下来做小叠珠，啊，我们下面的叠珠，我看到漂亮，然后一波带走啦，哦，这地方带，就算你慢慢抹也是临时通关没有问题的啦。好啦，这一队呢虽然打比较久一点，但是一定可以临时通关。慕容石是神卡无误，我是皇帝星培，大家拜拜。